积财、守财、争财，诚可怜。因知财为无边最根源。即使一个人拥有南瞻部柱所有的财产受用，实际上也是满足他一人的衣食而已，别无其他。而有些人无论如何富足，自己仍然是舍不得吃，舍不得穿，甚至不顾一切罪业、苦难、恶语，而毁坏自己的后世。那龙树菩萨说的积财，就是我们就比如说为了金钱所努力的一切都是一个付出，所以就是人们平常都是为了挣钱，为了要积财，那么不顾一切的所有的时间都用在这个上面，所有的能力，所有的精神都用在这个上面。这个中间呢，就是如果是善事能够是有挣一点点钱，能够是有一点点收入的情况下，那么中间花一点点钱都是很舍不得，很舍不得。如果是花一点，然后就是根本就是忍不下去的时候再花一点的话，心里就是好像就是很多人来说了，就是花一点点钱，就是自己的心上就是好像的心脏的肉好像是割了一点点，有这种的感觉嘛，对不对？所以就是这也是一个相当就是，然后如果是有了一些钱或者是一些财富的时候，那又要就是这个要守护啊，就是有很多很多的怎么说呢，有想法感，有很多很多的担心然后呢，就是如果是有一些钱的话，那如果一个人有100万的情况下，那要去看这个怎么去存，然后加上呢，就是又要去考虑这个要变得要更多，用什么方法把100万变成200万，至少就是要变成150万等等，这种各种各样的想法。那有些这些都是很辛苦的，这也没有那么容易，就马上你有100万，你想要把它就是要变得越来越多，就马上会自然而然就变得越来越多，就没有那么容易。那个当中呢，就是又怕就是就中间花了的话，就是又少了100万，然后就相当就是为了要挣更多的钱，我就变成更大，然后投资失败，或者是被亲戚朋友骗走了你的钱的这种故事也是特别多嘛。那这些呢，就是到最后留下来的都是嗔恨心跟痛苦心，所以就是这边就是讲可怜的原因，可怜2个字的原因就是这样的，因为这样就是很可怜的，非常非常的可怜的。所以实际上来说的话，就是一种新的这种想法，因为人们呢就是不懂因果的真正的道理，所以呢也不太相信因果。有些人说好像是说一切都是天定了的，是不是啊？好像是说一个人说是，他也是不太会相信的，还是应该是不会吧？应该是个努力的话，应该会有更多的结果吧？也会有这种想法的。那么一切的事情都是本身就是因果的。那么人的这个所有的怎么说呢？事情也不是自己想象的，不是也是在一个方面圆满了，那就人就很幸福嘛？那不是这样的。各方面不圆满的情况下，那么今天这里讲到的就是龙树菩萨所讲的，就是在这个财富方面，那当然就是健康方面、感情方面、各个方面，还有很多很多的这些压力跟烦恼嘛，这个都更不用讲。最主要呢，就是今天在这里讲到的就是财富方面。如果是只有一个人，如果真的他拥有了南瞻部柱的所有的财产，就像一个区域好了，就一个人整个的就是在这个亚洲的所有的金钱都是一个人拥有了所有的这些财富跟金钱的情况下，也是他一个人一生当中花的，就是到最后走的时候，就是一个都带不走的，一个人花的也是自己的衣食跟住宿啊这些各个方面而已。这其实也是没有什么更大的意义。那这些人如果是越有钱，那就越会造业。如果你相当就是国与国之间也好，企业家跟这些企业家之间也好，
没有一个人在这个世界上说啊，已经赚钱赚够了，所以就现在不要钱了。没有一个人这样，因为是什么呢？就是贪心非常的重，所以呢，就怎么说呢？各种各样的做怎么说呢？造业的能力跟机会也是同样的，就会产生的。所以这种时候呢，就不懂因果，也不懂善恶的这种概念，所以就是造业也是没有任何的这种怎么说呢？那个忏悔跟这些的心，所以我们就要这里讲的就是要产生怎么说呢？禅定修持禅定的时候呢，最主要的就是要放下的部分没有办法放下的情况下，能够可以修持禅定呢，就是没有办法做到的。为了微薄的财物不惜生命，不顾一切修持惭愧人格以及长久起义，也不考虑正法和生命业界，恒时为以贪财贪食贪利而度日，犹如厉鬼行历时子一样，从未享受过一日的悠闲自在幸福安乐，仅在为财难入中忙碌中受命耗尽，最后点滴积累的受用成了自己的害命值，甚至为此而死于利人之下。终生所积累的财物受用等愿地等他人享用，以至于完全浪费了这些财物。所以这些来说的话，就是相当于就是我们没有办法放下的情况下，第一呢就是产生更多的弹性，第二最主要的就是我们内心的这个灵舍是没有办法严厉我们的，所以没有办法严厉我们的情况下，那么就在这里的形容一样，很多的厉鬼，很多的恶鬼，他们实际上来说的也是有很多的金山银闪的主人，但是呢，就是一生当中呢，就是没有任何一点点可以利用这些金山银闪的这种怎么说呢，财富来能够可以享受他们的这个生命中的一切的幸福和快乐的权利都没有，他们认为这些都是他的，他必须得要守护但是每天到晚都是在经过这种饥饿的痛苦，然后经过一些疾病的痛苦感受一些饥饿跟疾病的痛苦，那么同时呢就是也是不断的在造业，不断的造什么业呢？这些厉鬼这些恶鬼他们呢就是每天到晚都是把自己的不幸福的部分想要转染给其他的众生，所以呢就是相当就是在发病给其他的众生，然后就是传染病给其他的众生，然后去伤害其他的众生等等，一直都是有这种想法跟这种行为来要虚度一切的整个的生命的过程。所以呢，那么这些恶鬼道的众生最后的下场也是一样的下地狱，所以就没有什么因为他的这个金山银山就没有对他任何的帮助。那么对人类来说的话，那就不一样的，因为人类呢能够可以修持佛法，而且可以修持善法，除了佛法以外，一样的也是就人呢就是有很多善良的人，没有什么宗教的情况下也是有很多善良的人，自然而然的会做一些善事，那相当也是其他有很多的宗教，那么所有的宗教都是以善为主要的，然后它也是作为一个对自己的一种约束值，相当就是约束的一个事项，相当就是约束自己，然后就什么事情是不可以做，什么事情是可以做，做什么事情才是最好，做什么事情才是不好等等，这种概念当中来说的也是大家都是
可以就是有一些大多数的人类来说的话，就是善的方面呢，就是大家都比较赞同的。那么跟其他的动物不一样。那今天如果是一个老虎的群或者狮子的群的话，那所谓的善或者所谓的恶是不存在的。那吃饱了肚子就是对的。然后如果没有吃饱肚子的情况下，就像那些某个动物老的时候，它会怎么死呢？那当然就是会饿死的。它没有能力能够可以捕捉其他的食物的时候呢，它只能是饿死，没有第二个下场。除非是怎么说呢？那个没有老之前就是生病了那么就是会去世的。生病的话也是一样的，跟人类的生病不一样的嘛。那么如果是一个猫科动物，它生病了，或者是腿断了，或者手断了，不能跑那也是饿死。那需要饿死的时间是多长？就这样的一个时间而已，没有一个它的那一半就是拿肉拿什么其他的动物来给它的，没有这些故事，所以就是只能是饿死。所以这就是其他的动物。那跟人类不同的地方是在哪里？人类本身就是有比其他的这些动物心里更有善，这个不一样。所以呢，就是所谓的这个人呢，就是跟其他的动物更有福报，才能够可以获得人生的原因都是在这里。但是人里面呢，也是有很多很多的，就是相当就是差不多跟恶鬼相通的，差不多跟地狱的众生相通的，那么差不多跟那个畜生相通的都有啊。那么畜生里面来说到，就是人类里面，那就是有些跟某个动物差不多的，那喜欢杀生，没有任何一点点的慈悲心，相当就是很多海蚌的老大跟那些海蚌的那个那些人，那就像我们看电影那些故事那些的时候，都是那当然就是这些戏里面呢，应该是有一些夸张嘛，但也是这个社会上这个世界上就有这些东西的那么在只是看得到也看不到的一个区别而已。